特斯拉 Model 3和 Model Y 在没有出保或刚出保不久，方向机容易出现故障。具体我们看一下显示屏报的故障，转向辅助功能下降，同时伴随着车道偏离功能不能正常使用。这个时候你打起方向来，方向感有点偏重，而且伴随着迟钝，这个时候可能影响你的行车安全。那么如果在没有脱保情况下，我们可以免费在4公里店换一条全新的方向机。那么如果脱保的话，在4S店自费换一条全新的方向机要1万多块钱。我们还有另外一种解决方法，就是在外面维修方向机或者更换一个全新的方向机，价格都要比4S店要便宜非常多的。那么这台车的大哥是选择更换一个全新的方向机。那么我们一起看一下装车后的效果。如果你的爱车有方向机小、漏油、方向偏重等问题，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以免下次需要找不到。这样换新的费用2000多块钱就搞定。如果是你的特斯拉，你会选择换新还是维修呢？今天又是给车主大哥们省下洗脚按摩钱的一天。